碗卤肉饭抢了七年。渡边直美回台湾终于找到摊贩婆婆，她最后含泪说台语逼哭上万网友。渡边直美是日本知名谐星，但其实她是台日混血儿，虽然是在日本长大，但是小时候曾在台湾住一段时间，现在仍非常的喜欢台湾。他曾在台湾吃过一位摊贩婆婆卖的卤肉饭，没想到却得知摊贩婆婆七年前就已经消失了，让渡边直美相当想念，直呼最希望再吃到一次卤肉饭。图片来源影片截图。透过节目，渡边直美再次回到台湾，寻找着当初让她记忆深刻的卤肉饭婆婆，努力地在市场内询问每个摊贩打听下落，最后终于知道卤肉饭婆婆中风住在疗养院。渡边直美听完立刻直奔婆婆所在的地方，得知婆婆还在人世，她还有机会再见上婆婆一面，不知不觉就红了眼眶。图片来源影片截图。渡边直美之所以这么执着于婆婆的卤肉饭，除了好吃外，这是她在台湾的时代记忆。以前妈妈带她回台湾时，都会带渡边直美去吃婆婆卖的卤肉饭，即使渡边直美长大后回到台湾，都会来这家店光顾，重温美好回忆。进到疗养院后，婆婆坐在轮椅上面，虽然生病了，但婆婆一眼就认出了渡边直美，直呼她记得当时的小女孩现在已经长大了。图片来源影片截图。渡边直美一看到婆婆立刻泪崩，说奶奶好久不见，我真的很想见您一面，一直很担心，终于见到奶了，很开心。婆婆也点头表示很感动，渡边直美一直记得她，现场非常的温馨感人。最后婆婆还送给了渡边直美一个大礼，那就是她最爱吃的卤肉饭。婆婆更说孙子继承了她的好手艺，所以把味道都原封不动地呈现出来了，让渡边直美吃了流泪喊就是这个味道，激动到狂说台语好虾好吃，再度逼哭许多网友，认为两人真挚的感情让人心暖暖的，非常感人啊。图片来源影片截图。来看看渡边直美重逢卤肉饭奶奶影片。影片来源渡边直美。好感动啊，两人重逢时小编直接落泪 QQ。 参考来源，喜欢这篇文章吗？立刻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知道。分享到脸书，分享到 Google， 分享到 Line， 分享到微信。娱乐新闻的其他文章，齐柏林留下巨债给年迈父母，郭台铭一听三分钟就决定捐出5000万台。祈祷父母泪崩。小 S 生日对大 S 说，希望你和汪小菲撑到最后，张兰敢离就暴揍。夫家没人到场。王石贤当年娶酒店小姐和母断绝，妈妈还诅咒怀孕媳妇母女死在手术台上。结婚13年，如今
台湾 LINE 社群疯传手绘网路笑话，幕后的作者居然是他。哈林离婚六年首度回应婚变真相，原来伊能静婚前竟然所有人傻眼到无言了。